Hello 呀，朋友们，欢迎收看一万的不上班不上学已婚无娃的加州日常。这个周末我打算带我们家刘教练放纵一下，吃点好吃的，去个海滨小镇 Dana Point 住个海景房。来接我老公下班了。我们好像来到了一个洛杉矶的阿拉伯区，看相当可以，谢谢你。哇，这也太大了吧！鸭份真大，是真大，真的太撑了，我现在胃都撑得有点难受了。真的很好吃，然后88块钱可以吃2顿。我们现在到了，这还有个铺呢。来给大家拆箱一下房间，这有一个小厨房。哎，整体来说，咱这个房间还是非常大的。带了一瓶从意大利带回来的酒和从爱尔兰转机的时候带回来的酒。哎呦，好大呀，都有回音呢。哇，这小姐儿很绝呀！哇，空气好清新啊！这就是我们昨天走过的小走廊。这是我们昨天住的健身房，这个健身房也太小了。感谢你，刘教练，你这个屁股，大瘪屁股终于起来，一点点。人家不放口罩，手给它下垂一点，然后往上推就好，注意小臂垂直于地面，然后肩胛骨有个夹角是，不要让小臂过于的跟身体对齐形成直线，稍微往前打30度，然后腿，另外是90度抬腿的，稍微往前打，然后垂直的往上推，对，然后是下，上了30度，下了30度。30度的夹角，你所有的动作都发生力。这个动作如果你抬到这儿，是刚好是你这个方式，肩比肘高，肘比腕高。如果你让它抬高一点，方便就这个。哎，对。手肘朝外，然后给它做一个拉到眼睛前面。OK。OK， 然后这样。其实正常我练习的时候会这样子，一般都拿一个笔，然后这样的去感受。判断练没练到位，就是怼一下，看看他如果变白了，就说明练好了。哦，练白了，上的差我的，卖点小孩的东西。但是我们没有小孩，为什么要卖小孩的东西呢？是因为我们有一个租客被 FBI 抓走了。这个租客回国了，完了之后他把这个房子转租给了另外一个人，我们不知道。完了之后那个人被 FBI 抓走了，完了所有的东西他就说这个租客就说都不要了，完了我们就拿过来卖掉。我们现在先少吃点吧，因为晚上我们还要去吃一个米其林推荐，跟我们的美食博主朋友1年见一次，头一次吃 protein 肉，真的完全一点饭都没有，特别适合健身之后来一块的嘛。外头是蟹，然后里边有些他们下雨了还没戴帽子。今天还是有希望能看到夕阳的哈。太阳已经彻底的散开了，大家可以看我手上的香蕉，这个高光我都已经没法控制了。太给面子了！哗啦，哇，花钱了！ Swam right back to shore, yeah, I know how it feels. It's like you can't breathe, stuck out in the sea. This time if I scream, will you be there? 天放晴了，真好看啊！哇，绝美，朋友们，真好看啊！晚上我们就要在这里看夕阳了。
们欣赏夕阳的位置。Your love's an ocean that I don't know how to swim. If I let my guard down, then your waves will pull me in. If I let you be the anchor to this ship. 朋友们见面啦！太小了，美食博主来提醒一下。他说：“阿米说你别看了，赶紧拍。”这个披萨还是很小的，就是我的手这么大。Good morning, Dana Point。哇，今天天真好。我们拆客了，我们的海景小屋。我们住在这块儿这家，一点我直接就是海边。看起来非常不错。哇呀！这家真不错呀，吃的我贼撑。我们现在吃饱了，决定要去哪儿走一走。这儿真挺好啊。坐在里边那小亭子，哎，早上买杯咖啡，坐在这儿。对，我觉得美国就是，你看我们在我们餐厅吃饭都是岁数比较大的，可能就是他们老了之后就喜欢在这种地方生活，都会把所有的资产卖吧，完了之后住海边吧。都不喜欢做饭吗？对，住海边完了吃个小brunch，回家遛遛狗，就是美国生活了。这是什么惬意小生活啊？到家了，我们就准备把这个车库改造成健身房了。先给大家看一下 before， 现在是这个车库 before 的样子。I know 乱七八糟 ，right？ 然后我们刚才去的那一家，就是在 Orange County 的一个专门卖家庭健身房地垫和镜子的一个地方。我们2月份的 project 就是把这个家庭健身房做起来。大概这个家庭健身房会在2月末的时候上线，然后有想要一起健身的朋友也欢迎联系我们。好，那这期视频就是这样啦，我们下期。